我和朋友一起去外面吃饭的时候，正好也把叮叮当带上了。当时叮叮当在身上，然后他看到那个稻谷，他就跳下来了，就在桌面上跟着那个稻谷在跑，也不是故意逗他的，正好转动了桌面，就发生了这样有趣的一幕。他现在是1岁半，全部